台北县板桥有一个20几岁的男子，因为酒醉了卧倒在街头，警方获报前往查看的时候呢，这个男子竟然发狂似的拿起了灭火器狂喷，导致呢整个巷子全部都是白色的粉末，巷内有十多部的机车、警车全部都遭殃了。你跳了？没关系啦，酒空的又不是什么。不要了，都不要就不要嘛。男子跌坐在地上，双手被上了铐，仍不断大声叫嚣。那个黑白啦，什么都代志啊？马金啊，无代志，那惊人去。是啊，来警方的。警方试图阻挡拍摄，但男子吵闹声实在太大，引来不少民众围观。饮酒醉啦，啊，这喝酒醉就小的哦，比较跟这个。凌晨1点多，一名年约20多岁的男子醉倒在台北县板桥街头，警方获报前往查看，不料男子却突然发了狂似的拿起灭火器猛喷，整条巷子十多部机车全都被粉末覆盖，白茫茫一片，就连警车也遭殃。男子疯狂的举动，民众也傻了眼。刚刚好像有一个人，不知道是喝醉酒怎样，把整个喷灭火器喷的都到处都是。对。车子无辜被波及，民众只能自认倒霉。闹事的男子也被警方强押带回派出所，侦讯之后由家人出面带回，结束这场街头闹剧。记者侯宇翔，台北采访报道。